各位弟兄姊妹，让我们再一次进入腓立比书，来到看一看一个快乐和平安的人到底有些什么特别的地方，怎样我们可以将这个成为一种文化继续的传播出去呢？在我们的家里面，夫妻是不是能够有这种快乐和平安？父母子女之间有没有这种快乐、喜乐和平安在他们的里面？弟兄姊妹之间、牧者、会众之间、执事和信徒之间、牧者和执事之间，有没有这些的这样的平安和喜乐在我们的心里面呢？我们今天就要跟大家来到介绍，有人说过，今天的人信主呢，不是听我们讲福音的，他们是看我们怎样行出这个福音。换句话来讲，只是听不能够建立到门徒，除非我们一方面给他们能够听得到，第二方面呢是给他们看得到。所谓有样学样，这一种的福音呢就有说服力，这一种的门徒训练呢就有说服力。各位弟兄姊妹，在今天呢，我们就一起来到看一看，一方面是一个版，这个版是什么版呢？就是耶稣基督的版。我们一起来看看圣经里面怎样告诉我们，怎样的版能够导致到我们身边的人，甚至我们可以影响更远的人，都能够有这种喜乐和平安，又懂得同人和睦相处呢？腓立比书的第二章第五节，你们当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，他本有上帝的形象，是不以自己与上帝同等为强夺的，反倒虚己，取了奴仆的形象，成为人的样式，既有人的样式，就自己谦卑，全心顺服，以至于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这一段的圣经就给我们看得见一个活生生的版，而保罗为什么能够有这样的生命，活出一种不受环境影响的心境，不单止自己坐监的时候都有这种平安和喜乐，甚至令到在监仓里面的囚犯、狱卒那些官，或者凯撒家里面的人，那些禁军等等，都同样有这种喜乐和那些平安呢？他就是因为看到耶稣基督的版。但是不只是耶稣基督的版，因为耶稣基督现在不在，他已经在天上了，他也都看到使提反的版。使徒行传的第七章，我们看到保罗仍然是扫罗，那个时间呢，他仍然是带着一些兵丁去捉基督徒，将他们下落监仓的里面，拉他们，逼迫他们，甚至连使提反亦都在扫罗的那个指示底下，是叫所有的人拿石来到去钉使提反，直到钉到他死为止。但是扫罗在目睹着扫罗被石头钉死的时候，他看到一幕，就是使提反举目望天，然后来到他说，求主不要将这个罪归给他们。圣经记载的就是为什么他能够这样呢？就是因为举目望天的时候，他看见天开了，然后见到人子站在上帝父神的右边。站在是什么意思呢？耶稣基督上了天之后，他应该是坐在神的右边。为什么在使提反看的时间是看到他站在父神的右边呢？就是证明耶稣基督都起坐起身来到去迎接使提反。是因为到底使提反是什么人呢？我想他自己都想，我是什么人啊？为什么这个创天造地的主、万王的王竟然起身来到迎接我呢？所以这种的荣耀感、这种的尊贵感、这个幸福感是无人可以比拟的。就是因为这样，使提反能够做得到这件事。
因为他知道这个主一定是深渊的主。第二，这个主已经给他一个更美的家去。还有第三，这个主未来就是要论功行赏，赏赐给所有跟从他的人。是因为这样的缘故，保罗就将我们的注意力集中去讲到耶稣基督。耶稣基督是怎样的呢？这一段的圣经是无数的神学博士学生写论文最，你可以说最热门的其中一段圣经。神学的上面，我们叫这个就是虚己论 Kenosis Kenotic Theory。 什么叫 Kenosis 呢？就是虚己。什么叫虚己呢？就是说他本身有这样的位置，有这样的权，有这样的能力，有这样的地位，但是他就当正自己没有。在这段的圣经他这样说，他本有上帝的形象。这个形象的意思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人家看见他就是等于看见上帝。就好像耶稣基督说，多马、腓力，到现在你们还不认识我吗？人看见了我就是看见了父，即使你不信都应该因为我所做的事来信我。父在我里面，我在父里面。然后跟着他们说，如果你看见我做的事完完全全是和父神做的事一样，我的名字和父神的名字一样，我的属性和父神的属性一样，我的工作，我接受敬拜完全一样，那你就知道你见到的其实是上帝在这个面前。弟兄姊妹，耶稣基督很清楚他和上帝原为一，就是同一个。不过他自己是取了一个肉身来到这个地上，彻底和人认同这解的啫。所以虚己不等于放弃他的神圣，反而是说他是因为虚己的缘故，不会随便用那些神圣，而是完全信服父神的旨意来到去用。各位弟兄姊妹，在这段的圣经的当中，他说他不以自己与上帝同等为强夺，强夺的意思就是要坚持人家要这样尊重他。他取了奴仆的形象成为人的样式。奴隶就是这样的，什么都没得什么的，主人要你死你就要死，人家要你没得吃你就没得吃，人家要你饿你就饿，人家要你跪你就跪，要你乜就乜，完全没有声出的。耶稣基督就是这样。然后跟着他就说，既然有人的样子又取了奴仆的形象，他就自己卑微，就是当自己是奴隶，全心信服，信服他来这个世界的目的就是父神安排他的目的，以至于死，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在当时来讲，十字架是一个最羞辱的型号。另一方面呢，用十字架钉死他是一个最痛苦的一种的刑罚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不是即时死，是眼巴巴看着自己几口的大钉钉住在这个十字架的上面，然后那些血是这样一滴一滴这样流，是流到尽，以至于你想死都死不去。这一种的刑罚，这一种的痛苦，是只有那些受过的他们才能明白。所以呢，因为这样的缘故，耶稣基督就成为那些因为怕死而为奴隶的人他们的板，成为他们的祝福。为什么这个能够令到我们甘心乐意去信主，甘心乐意去侍奉主呢？很简单，保罗就清楚看到为义人死是少有的，为人人死或者是有感作的，唯有基督在我们仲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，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。这种的爱差不多等于我们是一个神衰竭的人，如果没有人捐神给我们，我们即刻死。而耶稣基督以一个万王的王、万主的主这种的身份，他竟然捐神来救我们。
我们的肝衰竭，他竟然捐肝给过我们，是叫我们能够存活，他宁愿他自己死。这种爱是令到我们感觉到不会再自卑，因为他是创天造地的主，他竟然用他的生命来换回我们的生命，就证明我们的生命几咁宝贵，是几咁矜贵。因为这样，我们不再需要看人来做人，不需要看我们有什么来做人，不需要读书的看我们的成绩做人，不需要看我们赚多少钱来做人，我们是完完全全感觉到我们的价值高贵无比。另一方面，神亦都将他升为至高，又要赐给他一个超乎万名之上的名。耶稣基督是因为透过十字架跟着复活升天，而是坐在父神的右边。同样在今日，我们都是看到这个版，因为这个版保罗就说你们要效法我，然后跟着除了效法我，你们都要效法那些是跟我一样照住这个版来到行事为人的人。各位弟兄姊妹，这个就是我们喜乐之源，也是人与人之间和睦的秘笈。我深深地感觉到我做牧师都应该要学习一些这样的功课。所以因为这样的缘故，在过去牧会的里面，我对那些管理员，我对那些的看更，我对那些行业，我格外呢来到去尊重他们。另一方面呢，一有什么生果我买一些来请他们吃，然后有些蛋糕漂亮的买一些请他们吃。另一方面呢，也都关心他们家的需要，跟我们讲见证。我很感恩这些的人一个一个信了主之后，他竟然成为我们教会里面的招待，然后就将我们教会里面各方面的事预先就跟那些会众来说。是因为这样我们多了一个同事，其实这个人呢是大下请他，但他竟然是帮我们教会去成就，就是说有一种归属感的感觉。我为了这个呢来到感恩，我愿望我们每一个人都学习耶稣基督这个版。神祝福你们。